你敢相信吗？把芝麻和雪梨结合在一起，居然这么厉害！这是一位98岁老前辈分享给我的方法。家里老人孩子总是，一定记得点赞收藏好。准备3毛1个的新鲜雪梨，切开顶部的梨子头，用勺子挖个3房1厅，再将洗净的红枣去核剪块。有的人喜欢安静的看视频，但他会默默点颗小红心表示鼓励和支持，这样的朋友最善良了。祝您健康长久，福气满满。接着往梨中倒入10克熟的黑芝麻，盐碗中再加入切好的红枣块和陈皮段，加水不要没过梨切口，盖上梨子头，切记水开再上锅，中小火蒸30分钟即可。这就是古书记载的小妙招。微微凉以后，重点加入1勺纯正土蜂蜜，趁热慢慢吃芝麻喝水。每当我感觉喉咙不舒服、坑坑洼洼的时候，我都会做这道芝麻梨吃。您知道黑芝麻炖梨吗？快分享给身边有需要的家人朋友吧。